我们今天来吃北京烤鸭，有没有猜到这个是什么的？哇，好难过。现在是北京时间8点16分，我昨天晚上1宿没睡。实在抱歉，我看到烤鸭，忘记跟大家说开场白了啊，就这么动口就吃了，好香呀！外面的油可晃了。看我看它豆汁喷出来了，蘸点这个白糖，真的很好吃啊！蘸白糖，好吃的。哎，它这个里面这个是山楂糕是吗？我感觉放这个会好吃。这个山楂糕好解腻。这个糖真的好吃，贴在这个皮上。干杯！小白，你看哈，它外面，我给大家看看，这块儿是故宫，是东华门，哎，前面这个河就是护城河，这也太迷你了！你能看到这有多大吗？手掌的1/4大小，好小。好香啊，一定很好吃。这个焦圈和豆汁儿，我真的是第一次喝，虽然我之前来过北京，但没喝过。这不是馊的味儿吗？多喝。好。我不喜欢豆汁的味道，这还有咸菜。说这个一边喝豆汁一边吃咸菜也好尴尬，最后就喝。这咸菜不咸。不是太理解，有没有理解豆汁的小伙伴帮我讲讲为什么你喜欢喝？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